有些同修，他总是被人误解，其实他心很好，但是别人总是不能够理解他，这是嫉妒，这是别人嫉妒他，还是自己自身的业障？自身的业障都有吗？两种情况，还有第三种情况呢。他本身被人家嫉妒，那说明他自己做人还是做得不够，他的一个眼神、一个表情、一个动作自私，或者自己做人做得不好，都会被人家嫉妒。听不懂啊？哦，感恩师傅。嗯，